人工養殖技術發展到依家，規模化嘅魚塘和網箱遍布沿海，多數海魚品種都能喺人工環境下繁育生長。但總有咁幾種海魚天性頑固，基因裏刻着自由游弋嘅本能，幾乎無法被圈養馴服。佢哋至今仍純粹來自大海，係真正嘅天然魚獲。最近向一位喺海邊生活了幾十年嘅老漁民討教，他列了一份名單，市面上有8種海魚，基本全是野生捕撈，味道極鮮，碰到就別猶豫，值得買。第一種大魚。大魚誰都吃過，但又沒有發現菜市場裏從來見不到活嘅。市面上超過99%嘅大魚都來自海洋捕撈，根源在於佢獨特嘅生存機制。大魚屬於深海，洄游魚類棲息在水深60到100米甚至更深嘅海域，長期適應高壓環境。一旦被快速拉上水面，外界壓力急劇減少，魚鰾內部氣體迅速膨脹，嚴重時直接爆裂，魚也就活不成了。呢就係菜市場看不到活大魚嘅原因。平時買到嘅全是冰鮮或急凍貨。除了水壓適應問題，大魚本身性情兇猛，很難被馴化，天然以小型魚類和蝦類等活嚟為食，對人工配合飼料根本唔感興趣。大魚還需要持續游動嚟維持浮力平衡，人工養殖池空間狹窄，環境單調，佢哋好容易因活動受限產生應激反應，徹底擦傷甚至快速死亡。所以市面上大魚幾乎全是野捕，放心買。挑選時應盡魚身完整，銀鱗閃亮，魚肉按壓下去緊實有彈性嘅。野生大魚肉質細滑，鮮味足，唔飽和，脂肪酸含量也高。第二種馬鮫魚。馬鮫魚係海洋上層洄游魚類，游速快，擅長長距離遷徙，需要開闊水域，持續高速游動嚟維持代謝和肌肉結構。這種生活方式係人工環境極難複製。養殖池空間有限，馬鮫魚會產生強烈應激，生長變慢，體質下降，撞壁受傷，死亡係常事。技術上唔係完全養不了，但要模擬自然水流和用養條件，水電和設備投入巨大，養殖成本遠高於出海捕撈。從宣賬角度看，野生馬鮫魚資源相對穩定，人工養殖經濟上划不來。馬鮫魚同樣性情兇悍，以中上層小魚為食，和大魚一樣唔認人工飼料，活利投餵成本高得嚇人。所以菜市場賣嘅馬鮫魚基本全是野捕。馬鮫魚肉多刺少，肉質緊實，鮮味濃，香煎或乾燒都好合適。第三種銀鯧魚。銀鯧魚肉質細軟潔白，刺少，味道鮮甜，係海魚裏算上品。體型扁平，鱗片光亮，賣相很好。但佢係業內係出咗名嘅難馴化、難養殖。銀鯧魚天性敏感，容易受驚，一旦被捕捉或放入人工環境，會瘋狂衝撞掙扎，經常搞得魚死網破。擦傷掉鱗係輕嘅，嚴重時直接應激性休克死掉。佢對飼料營養要求極高，普通配方飼料滿足不了。養殖環境下還特別容易爆發細菌病和寄生蟲病，高密度養殖成活率極低，藥物成本高得離譜，養殖成本反而貴過野生。菜市場裏嘅銀鯧魚幾乎全是野捕貨。第四種小黃花魚。小黃花魚屬於暖溫性底層結群洄游魚類，目前完全依賴海洋捕撈。佢對底層水域嘅水溫、鹽度和底質有特定要求，大規模養殖很難正確複製自然狀態下嘅沙泥底質和水流條件。小黃花魚一個體偏小，單位養殖成本和菜市場售價一比，經濟效益唔明顯。相比之下，佢同科嘅大黃花魚因為體型大、售價高，才有規模養殖嘅價值。小黃花魚肉質呈蒜瓣狀，細葉嫩鮮味，乾炸或加上紅燒都好吃。個別研究機構在做人工繁殖試驗，但成本太高，離大規模養殖還遠。市面賣嘅小黃花魚基本全部野生。第五種秋刀魚。秋刀魚係東亞地區重要經濟魚類，沒法養殖和佢極度敏感嘅生理結構及獨特消化系統有關。
秋刀魚嘅魚鱗極易脫落，魚身受損後好容易感染，對水質、溫度、溶氧等環境變化非常挑剔，稍微不適就亂撞致死。秋刀魚沒有胃，需要不斷進食，否則唔長肉，甚至會餓死。人工環境下維持高頻次高成本嘅投餵機制，經濟上根本唔可行。菜市場基本見不到養殖秋刀魚。每年秋季秋刀魚會游到近海，脂肪含量最高，魚油豐富。經典做法係鹽燒，價格合適，多買幾條團醬沒問題。第六種，麥皮魚。麥皮魚也叫馬面魚或麵包魚，生活在寒冷深海，捕撈難度和成本相對較高，但呢一環不係養不了嘅根本原因。麥皮魚肉質結實，味道鮮美，沒有細骨，但外形唔好看，還要剝掉一層粗糙厚皮，喺高消費市場接受度不如其他魚類，所以沒人願意投入資金去養。野生麥皮魚資源量相對穩定，價格屬於中低端。喺附加值低、市場需求有限嘅前提下，投資做人工養殖，尤其要克服深海魚環境、馴化嘅種種難題，經濟將算唔過來。剝皮魚肉質其實很不錯，適合紅燒、清燉或做魚乾，外形雖普通，營養價值卻好高。目前菜市場全是野生捕撈。第七種，沙丁魚。沙丁魚屬於群居性小型海洋魚類，高度集群生活，養殖需要模擬龐大嘅魚群密度和特定洄游路徑，技術難度大，加上個體小、單價低，養殖投入產出比極差。沙丁魚係典型海洋食物鏈底層物種，繁殖能力極強，世界各大漁場資源量極其龐大，野生捕撈已經能滿足全球絕大部分需求，沒必要人工增養。沙丁魚營養價值高，歐米加3脂肪酸豐富，菜市場絕大多數都係野捕，買返嚟香煎係補充優質蛋白嘅好選擇。第八種，豆腐魚。豆腐魚又叫九頭魚，肉質極嫩，含水量高，吃起來像豆腐一樣滑，所以得名。這種魚產量大，價格便宜，沒有人工養殖嘅必要。豆腐魚生命週期短，繁殖能力強，種群數量穩定，加上肉質特殊，除了燉湯，其他做法唔太適合，會棄嘅人也不多，市場需求有限，人工養殖根本唔划算。豆腐魚燉湯最合適，入口即化，魚骨柔軟，不怕卡喉。以上8種海魚目前很少或完全沒有人工養殖，放心吃，全是野生。佢哋多數係深海或高速洄游魚類，離水後迅速死亡。菜市場見到嘅全是冰鮮或急凍，幾乎沒有活魚。挑選時看魚鰓是否鮮紅，呢係判斷新鮮度嘅首要標準。魚鰓發灰、發暗或有黏液就不要買。帶魚和銀裝魚要魚身光澤，鱗片完整，銀光閃亮。馬鮫魚和秋刀魚看魚眼清澈，魚身無損傷。手指輕按魚肉能迅速回彈，說明肉質結實，沒經過反覆解凍。買返去盡快放冰格冷凍，鎖住野生鮮味和營養。呢條內容可以收藏起來，去市場堆照着挑，避開養殖誤區，選到真正嘅大海味道。